不管刮风下雨，我现在都在摆摊。你看重庆基本上这种阴雨绵绵这种天气很多，但是呢，小雨小摆，大雨大摆，狂风乱雨我也是乱摆，反正我都是在摆摊的途中。今天来的是一个徐州的，江苏徐州的，他原来是做那种冷面的，就是家里面那种，我不知道你们吃没吃过，他那个面条的话呢，反正跟别人不太一样，他这个反正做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就感觉可能说销量跟不上了，现在是给他媳妇儿来做，然后看到我这个压货之后，跟我一块儿做。今天是第2天了，明天全程都是他来操作，他操作好了，然后我来卖就行了。他所有的这种调料工具现在已经全部买了，然后这边明天最后一天学好了之后，回去就开始干了。希望他跟我一样回家压货大卖啊。